大家好，这里是3分日记。平时我们身边抽烟的人很多，加上空气质量越来越差，呼吸道不适症状的人也越来越多。下面这个运肺排毒的小妙招，大家可以试一试。药补不如食补，既能享受美味，又能修复我们的身体，效果是太棒了，做法也非常简单，大家一起来学学吧。银耳先用温水泡发30分钟，然后把桂圆去壳备用。雪梨把皮去掉，直接用刀砍成小块。现在银耳泡好了，用手撕成小块。先在锅里上清水，放入银耳，放入雪梨，放入桂圆，然后加盖煮30分钟。30分钟以后，加入1把冰糖，再加入干红枣，盖上盖子，继续再煮30分钟。这几样食材都是很有营养的，做法也非常简单。时间到了，可以出锅了。这道汤具有运肺解毒、止咳化痰、清火养颜的功效，有加速排出体内致癌物质的功能，经常吃些对身体非常好。银耳中含有天然植物性胶质，可以滋阴润肤，去除脸部斑点，并且增强人体的免疫力。雪梨含有多种微量元素，可以清肺化痰，对于呼吸道不适效果很好。其他几种食材同样具有很好的营养效果，老人和小孩都可以吃，一次吃不完的可以放入冰箱，不过最好是随吃随煮，当天吃完，毕竟做起来也很简单。如果家里人有抽烟的习惯，不妨经常做这道汤来排排毒。如果你有更多的方法和建议，欢迎在下方评论留言，也欢迎分享转发，好帮到更多人。谢谢大家。